我是我们今天有干嘛呢？来，各位，我跟你讲，今天这个东西厉害了，台版的要12月才会发售啊。但是呢，我已经拿到了 ，OK 吗？我是使用最快速度从日本把它运回来，来帮大家做个最速开箱。虽然这个东西应该会被大家喷出啊，有够像小朋友的玩具啊，真的是小朋友玩具，好不好？再跟大家讲一下，跟风没有不好，理性跟风，在爱自己的作品同时，也要尊重其他作品，好吧？那我们今天要开箱，这也是跟我们的这个发财之刃非常有关系啊，就是万代班代所推出探长专用的一个日轮刀。我真的发现万代真是有钱他们就赚，连这个东西都出，我有点傻眼了。那我们今天就来稍微帮大家抢先开箱它这一把非常神奇的一个日轮刀。然后呢，我先说它是属于 DX 版本，所以让我有点吓到，连这个东西都可以 DX， 真的是不知道是想怎样，好不好？在开箱之前，我们先来看它的一个外观，非常大的一个灶门炭治郎，隔壁就写一个全集中真小姐，你知道 QQ 有没有？这边有说它是有那个炭杖的声音嘛，各型的一个声音，这两个搭载。中间部分的话，就是我们这个日轮刀，这个是水之呼吸的一个状态，火之神神乐的一个状态，两种状态附给大家。然后呢，这边的话要有个灶门炭治郎，水之呼吸的日轮刀。背部的话就是一个说明啊，一击no kata minano giri 的那个水面斩击，喜 no kami kakura 的这个火之神神乐。这边的话是有一些它比较详细的一些玩法，上面这边还有写50种语音收纳，其他上面这边还蛮帅的。讲那么多，不如直接开箱。好，那开假面骑士哦。其实它蛮好看的哦，还不错，哦，还大把一些，看起来还行啊。那我们就把它拿出来吧。我当初觉得它是一把小朋友在玩的玩具，但是我发现它的音效是真的不错呢。那个龙的声音又跑出来，我觉得它是非常之震撼的。我们在玩这个全部音效之前，我们先把它拆开分解一下，跟大家讲一下它带有哪些东西。这个的话是我们水之呼吸的一个刀刃，它整个的一个成型色，我个人觉得有点偏差。对，它看出来真的是面向低龄向的，而且它上面其实有大量的一个软性材质，跟大家说明一下。但是我觉得整体人它去描绘动画那个浮世绘风格，我觉得还算是有点欠佳。这个颜色感觉还是需要再多添一些黑色那种笔墨化元素比较好，因为他们这只是单纯用一堆成型色去做一个组装，就这样而已。水之呼吸Mizuno QQ 的第一个刃，后面的话也是一样。这边的话也是有一个，这边后半段也是有一个，所以一共是分成3个区块，就是前、中、后。然后呢，越来越大这样的一个设计。这边的话就是采用一个类似那种有点透明蓝，但是却又不会太透的一个塑胶成型色啦。然后呢，前端部分的话就像是采用一个软性材质，就是以防有人拿这把你的好朋友给敲晕，比较安全一些啦。个人觉得还行。中间还有黑色这个刀刃，这算是我觉得它是蛮用心的地方，因为它没有这整把让水之呼吸包覆住，而是用一个刀作为基底，然后在周围再包了一些水之呼吸浮世绘的一个浪花，所以真的还行啦。只是涂装就是很普通，就这样。因为毕竟它是属于小朋友玩的玩具啊，所以它这边还是有一些异色存在，跟大家说明一下，这就大家忍一下啦。基本上这一套组是收录整个动画的，所以它也有包含这个火之神神乐。火之神神乐我觉得做的就比较好了一些，因为我当时一直以为它这个可能就是单纯的一个塑胶成型色，但是它这边有做一个会透光的一个透明色，就它火焰的上半部分其实算是蛮漂亮的，然后中段部分的话就玩具感比较重了，好不好？他们就像打下旋石，因为它刀断掉嘛，它就要有还出刀断掉，然后加一个小小的火焰。如果它做的轰再长一点的话，可能会帅一点，凑合着玩一下，觉得还行啊。重点是这个握柄的部分，它握柄的部分就做的还不错咯，非常还原炭杖巨东的一个握柄，一个残部，然后基底的话是红色，然后最尾的话是一个银色。它的刀弹的部分基本上就是一个圆圈，蛮完整的一个还原。它这个是有大声音的嘛，所以基本上它背部这的话是有扬声器，然后再加上一个电池插槽，背部的造型就没那么好看了，因为它本身是属于玩具类型嘛，所以它还是有一些结合的一个口存在。背部这的话是有一个开关，官方主打它拥有50G 的一个音效，好不好？非常之夸张。我们就看到这50G 哪里来的，先开机。好，开机就是这样而已。它这边是有一个按钮存在，就要按着按钮就可以发动效果。它一共有3个模式，我跟大家说明一下。这个的话就是水之呼吸的一个形态。这样子就是火之神神乐形态，好不好？有点短啊。第3个模式啊就是这样子，就是什么都不要装。这个模式啊就像是属于体感模式，因为呢他们官方为了要以防有人拿这个刀去乱挥别人，所以基本上体感模式只有在没有装任何刀刃情况下才可以使用。跟大家说明一下，那我们就先玩Mizuno QQ 的一个形态。
错，第一招花是我们一字形的水面斩击，在剧中所展示的第一招。差不多都是这样的一个感觉。其实我个人觉得，我这边隔壁有个小荧幕嘛，我觉得这样好帅哦，这样有感觉很像那个剧中那种特写，因为剧中他没使用招式时，他们都会特写这样的镜头，然后这样子挥过去。不愧是我大优辐射啊，把他拍得很帅啊，最喜欢优辐射了，我最喜欢尖童音。我们现在稍微玩一下其他的型，因为它其实基本上1到10的型全部都有搭载。这就是我们2字形的一个水车。溜溜嘛，因为这一招的话，在剧中它是会高速移动的，所以基本上它有把那个跟剧中一样的这样挥多次的一个音效，还不错。然后这是我们的4字形，感觉没那么深啊，因为基本上也是属于快速劈开对方头的一个招式。甘天的词语，就是基本上这个话是我愿意接受自己死亡的事实时，使用这一刀让他无痛的离开这人世，好不好？在剧中也没使用过几次。这一招的话，基本上就是在剧中被拖下水下面，然后一口气使用那个卷啊，直接把人家搅烂的一个招式。他这一招后面那个，是因为他插那个球中，他跑出类似有点像是波纹的东西，他要把那音效给收进去，还不错。这一招声音有比较长啊，这一招基本上就是刀背这样砍下去，直接进行大范围攻击一个 AOE 技。有了，这招很威这招声音很长，因为这一招的话，基本上它是打那个古鬼，类似像凝聚查克拉一个感觉，然后可以自由这样奔在那个墙上，然后一口气过去这样，砰，直接让人家人头落地。有没有？这一招的话就是我们的生生流转，必须靠大量的旋转去累积攻击力，然后就直接变一条龙的哇水之呼吸的一个奥义技。基本上1字形到我们的10字形是全收的啊，但是富冈义勇的那个11字形就没有收，因为那是富冈义勇的独门招，它整体收的算是蛮完整的我觉得玩起来算是蛮过瘾的。如果你真的很喜欢水之呼吸的话，这把刀其实还行除了它外观看起来有点玩具之外呢，基本上音效非常之不错。它有2个模式，一个模式的话是一直按就会到下一个，还有另一个是可以一直重复同一招，就跟南诏剧场版一直疯狂使用生生流转一样。好，选好招式之后呢，然后长压 ，OK， 这样就可以了。这样就可以一直疯狂使用我们的生生流转，这差不多就是水之呼吸的一个基本玩法，好不好？差不多就是这样的一个概念。然后呢？一共收录3个音效，前2个我知道大家应该听不太出来，然后第3个的话，基本上就是他已经将我们的下旋鬼砍到人头分离，但是呢没死，好不好？所以基本上他又将那个砍下来那个声音给收录进去，我觉得非常之棒。再听一次。哇，好帅哦！
哇，すごいよね！无限列车篇其实它有一招火之神热啊，但是它没有收录，这个算是最可惜的地方。就像火之神热就这样。火之神的话，居然没有办法固定在某一招，因为基本上3招都一样。然后呢，在最后一个模式，这个模式啊叫做体感模式，好不好？跟大家说明一下。有没有没声音？哇，就是你要这样砍才会有声音。其中3字形其实蛮特别的。因为3字形本身可以做复合斩击，所以基本上它有将这个东西给留在里面，我觉得它非常之棒。十字形的话也是一样，可以进行一个多次的一个劈砍。为什么火之神呢会收3种？最早是因为他在体感时可以这样玩，在剧中时他一直会了多次蜘蛛网那个丝给砍断，然后砍断多个之后呢，然后再砍他的脖子，基本上他这是有完整收入的，所以我觉得他真的还不错。以上就是我们这一次的一个水之呼吸的专用日轮刀，价格算是偏贵，2000多左右吧。他说的那50句音效其实是有包含就是一字形啊那种喊的那种名称啊，然后再是砍人音效啊，然后零零这种加起来50种啊，有一点可惜，因为我觉得可以收一点剧中台词可能会好玩一些啦。整体来说还行，不错，但是价格来说真是偏贵，这就是给大家参考一下。如果你很喜欢探这样的声音的话，或是玩具的一个水之呼吸觉得很帅的话，还是可以买啦。以上就是我们这一次的一个 DX 日轮刀开箱，如果喜欢请帮拜拜。